端午节的诗句有哪些？一、四时花径巧，九子粽蒸心。二、不孝爱福驱习俗，但起蒲酒化生平。生丝日日添白头，流锦年年照眼明。三、时溪酒祝思端午，馆驿楼前看发鸡。皮鼓动时雷隐隐，兽头林处雪微微。四、节分端午自谁言，万古传闻为屈原。堪笑楚江空渺渺，不能洗得直沉冤。五、五月五日午，赠我一枝艾。六、彩线轻缠红玉臂，小符斜挂绿云乱，佳人相见一千年。七、绿杨带雨吹吹重，五色新丝缠脚粽。八、观衣亦有名，端午备恩容，细格寒风软，香罗叠雪轻。九、碧艾香蒲处处忙，谁家儿共女庆端阳。十、静度身悲千载冤，忠魂一去俱能还，国王身陨今何有，只留离骚在世间。